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任嘉伦，在《长安如故》里饰演的是小南城王周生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演员白露，在《长安如故》中饰演崔时宜。在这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在生活中时时顺心，在职场上诸事皆宜。